用烧烤啊。有人啊？哟。大气爽。你妹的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你要吐进来呢。三八。都漱口，我怎么可能吐进去？等一下我不要吃吗？喂，小胖墩，你漱口都不用牙膏的、啊，牙刷也不用哦。我不用这种的不，我吃我都不舍得在家吃，我还跟你用这种，能省就省喽。你以为他怎么那么胖啊？是我们养胖的。说这种就说格局小了，说这种。哎呀！烤下嘛，脚冷，这种天气都长萝卜头了。来、啊，妈的，这个黑甲跟个死老鼠一样。你还没有那么要紧嘛？装起来，哪有那么要紧哟？不白口水，那我吃这个吧。来，走了。三 Q 会骂起你。好吃，好吃是好吃，就是有点脚气。那该把你了，他的臭。都不吃不吃吧。那我去呢。